哦天哪！前面那个空调不漏水的啊，今天开空调，发现这边漏水，漏好多啊，完全出不去。看来我又得修空调了。没有道理啊！我昨天还开了空调的啊。你要说如果是车没有停平整的话，那不存在，因为昨天也开了空调，昨天没有漏水。但是我昨天也没有注意这个东西，我不知道它到底是不是漏了水。但是前面我开空调，它确实下面有滴水嘛，水会流出去，包括这个地方没有水的，这有点问题哦。估计就是昨天有水，哦，下面垫子都弄湿了。哦吼，这弄了多长时间了？啊，这个快，好烦呐！我刚才准备在玩游戏，我后面用了几次以后，我感觉不漏水的嘛，我就没注意管它。它是这个地方还是破裂了，可能就是在行车过程中，它那个地方又有接缝。哎，找他们吧。本来这2天待在这边还不想拍视频，看来他就是非要给我找个题材嘛。我在这边玩游戏玩的蛮好，刚准备开始下一盘，哦，不行，哦，全部流失。拿个盆子接一下，行。大爷的！沙发上全部搞湿。哦，你看，接这么大一盆水出来。前段时间一直都在开空调都没问题，我觉得它这个水管还是那个地方接头不对，其实跟停车的一个角度没有太大的关系。我这个地方停车也蛮平，平时基本上也就是这样子的。它有可能是前面开车的过程中，那个地方可能又开始漏了。因为如果是停的角度的话，它那个水管都是相连的嘛，它肯定会流下去嘛。那下面完全漏湿了。这边，啊，现在有这么多水了。这开一下子，这估计隔个半个小时就要清理一次。这下面完全湿了。这个天气这么热，我先不管它，因为它下面是个皮的，也不要紧，懒得管它。哎呀，刚才在玩游戏，看到这滴水，我就把空调关了。一盆水又是。看来我得想个办法，把这个地方搞个东西给接出来就好了，不然这每半个小时去弄一次也麻烦呢。厂家那边说是派人来弄，但是得等5天。等5天的话，我就不想在这边等。我看一下，研究一下，等包裹拿到以后往哪个地方走吧。因为你要让我在同一个地方等5天的话，等不了，我就只能预计一下5天以后到什么地方，再做安排吧。其实我不太想去等，因为这样等的话很麻烦。因为毕竟现在空调还能用，不过就是漏水，
还有就是压缩机一直不停的重启。能用的情况下，我就想将就着用，先考虑一下吧。但是这个时间也要把这个地方整一下，要让水一直流出来，搞个瓶子接着，不然的话，我每天这样子去开半个小时去弄一次水，稍微忘记点，就这边全部淋湿了。刚才在这边抽屉里面翻半天，翻出来一根这个管子，这是以前我那个饮水机的水管。我要把它这个地方钻个洞，把这个管子穿进去，把水直接引下来，到时候用这个矿泉水瓶子装着。现在就是要钻这么大小的洞，要怎么弄？而且要保证它这个地方不漏水，还要想想啊，这是大夏天在车里面烤火，先给它钻个洞，只有这个螺丝刀的大小好像跟那个管子差不多蛮多。这个东西还太小了一点呢，还得把它钻大一点。我这上面不知道有没有胶水啊？上一次买的胶水的不知道用完了没有。看来不行，胶水没有，我还得出去买瓶胶水回来，要把这个地方给它粘牢了，不然的话，我车上面好像有热熔胶的。哈，还真得有。上次这个热熔胶枪我还带着噻，那样的话就简单了嘛。用这个胶枪一边去打开，用胶枪把这边粘一圈，这样的话就比较牢靠了。弄好以后给大家看效果吧。这个东西做起来你要说很麻烦也不麻烦，你要说不麻烦它也有点麻烦。好，现在空调可以打开了。还在死，那已经弄好了。刚才已经试过了，这个地方是不会漏水的，有水把水倒到里面以后，它会顺着这个管子流下来。所以我把这个瓶子里面上面装了一个洞，这里还装了一个小洞，因为让它透气嘛。只要等这个矿泉水瓶子满了以后再去倒，那样的话就行了嘛。暂时这样子解决。那现在水是接了一些的。我刚才就想一个问题，我的管子有这么长，其实我要开空调的话，我把这个窗户打开一点点，把这个管子伸出去，它就直接流到外面去了。先暂时不管它吧，我看一下开多长时间能把这一瓶水接满，这样的话我心里大概有个数嘛。因为白天你是可以这样做，但是晚上的话有蚊子，你就算开一个小缝把空调管子伸出去以后，那样子的话蚊子会进来，所以说只能这样考虑。细细的看这个水流下来还是特别有意思的，因为它水流量也不是特别大嘛，它那边出点水以后，它就顺着这个边缘流过来，最后下来啊，就跟那个挂盐水似的，
挂盐水它是意思是顺烫的，但是它这不是顺烫的。还可以吧？现在就是要把它放在这个地方，给逮住就行了。啊，别倒了，倒了就麻烦了。放这里，这也不影响。注意点观察就行了。1个小时接了这么多一点的话，这个接个4、5个小时肯定没问题。那看来我还是将就着用着吧。等厂家那边来弄的话，他说最少要等5天，因为他们过来人要2天，但是工具带不上车，只能发过来，要5天时间。本来刚开始是想5天以后我到什么地方，他们到那个地方去等我，自己能解决，就不用他们跑这一趟。再加上本身我到时候还是要回厂家去换空调，包括改装一些其他东西的，就相当于能将就着用，就将就着先用着。他们跑来跑去也蛮麻烦，而且我等也蛮麻烦，所以除非我是空调用不了，那就没办法，那就只能让他们来弄。你让我开回厂家去的话，现在也太远了，那我也不划算。OK， 其实这样子自己解决一个事情，还是觉得蛮有意思的。